鼠，对面有阿鼠啊。这打闪电鸟我应该用谁啊？对呀，我这组打不了闪电鸟，只能骆驼姆跟他硬拼，电对电。所以我还是应该带上土地云，如果对面有闪电鸟的话，我就把雷尔露莎换成土地云，这样可能好一点。对，我还是应该带上土地云，如果有闪电鸟我就换上土地云。 mini Q 走，我又被磕了，我又被人妥妥的。哎，对，他有画皮，我的寄生种子能寄上吗？大家快告诉我，他有画皮，我寄生种子能吸到他血吗？应该能是吧，我猜。替身，哦，他这下有好多的能扛的人呢、啊。诅咒，哎呦我天，哎呦我天，他宁可削减这么多的体力啊。加农光炮，可以吗？可以隔着替身放寄生种子，感觉不太可能。每次打我多少？四分之一啊！我天！但是我得赶紧先把他的画皮给打掉。嗯，替身应该是可以挡寄生种子的，所以我得先打掉替身，我才有机会用出寄生种子。但是打他的话已经不需要了。不用跟他记了，直接加农光炮跟他打，因为他是跟我软磨硬泡的，这种打掉他的替身很关键，我还得再打掉一个画皮才能干掉他。这时候他诅咒已经把我诅咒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就算是倒下了也得把他的画皮给干掉，干掉画皮待会儿露莎上来直接就可以收他了。画皮得收到攻击才行，精神种子应该不行。影子偷，你想多了吧，影子偷才打我多点啊，你想多了。我想说滚雷，滚雷，他应该没别的招了，要不然他不会用影子偷。对，偷不死我，然后我一个加农光炮干掉他就完事儿。相当于他的魔血型和我的魔血型对调了。这样还会诅咒我吗？他死了还会诅咒我吗？异兽提升，难得的异兽提升啊！他死了应该不会诅咒我了吧？用诅咒的人已经倒了，哎，这还诅咒啊？诅咒我的人已经倒了，气死了！他会用什么呢？哎！哎呀！既然这样的话，不能再贪了，不能太贪，还是应该比较能扛的。哇、哦！他也急了，对，哎，霸极卷龙骑，至少我是不怕他的电，所以他顶多用极具飞冲提个速度。极具飞冲能过我半吗？我才不信呢。过不了半啊，350血现在，飞冲不过半，好的，不过半了，你没了。哟，防壁啊，你防得了初一，你防不了十五啊，闪电鸟。互换一个极具化回合。哦，他已经算过了，肯定是打不过我，所以他用一个防壁，这样他就不浪费一个极具化的回合。都已经是把这个利益考虑到最大化。他如果不用极具防壁的话，我还剩一个极具化回合，这下我就不剩了。他要不用防壁的话，我露莎还有个回合。流星光速，犯得着用这种大招吗？特工提高，然后用香草直接放出流星光束，然后异兽提升，哇！这只虚无一德异兽提升，然后他现在特工已经极高了。
如果我的骆驼母没有能力一招秒他的话，或者扛不住他一招的话，就是一个死啊，横竖就是一个死啊。大草晶，完蛋！哎呦我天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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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草结是对体重比较高的比较有效啊，我体重不高。咔嚓，哎呀，洛神也没有打死他，但是他如果一直用打草结的话，我能打得过他。精神冲击可能会打得多一点，这可能会打得多一点，但是洛神又扛住了，洛神吃了口果子。啊，他提的速度啊，他一手提升，那你完了，他一手提升居然是提速度。还好我骆驼母体重比较轻啊。哦，分数上来了。哦，三连败之后打出了一波三连胜，又是一个三连，大家这个疯狂暗示了啊，疯狂暗示，然后再三连败，然后再三连胜，哈哈哈哈。哎，有这么玩的吗？哼，哦，有那个雷鸟龙，这家伙没见过，对他不熟。来吧，对方选手派出的是帕奇鲁董。哎，他真是这家伙，刚说这家伙他就来了，他什么特点啊？完全不认识他，电加冰啊，我岂不是得赶紧走？这家伙是不是脆皮啊？集聚大地就完事儿了，他一招冰干不掉我，一个集聚大地收他不就完事了？是不是？笨拙的，哎，我快！如果是脆皮的话，耶，杀，差一点点。高兴走了，我高兴走了。弱点保险大幅踢了攻击特工，我高兴的有点走了。但他这样应该会被冰雹 boss 吧？他这样应该会被冰雹 boss 才对。他提了那么多的话，我骆驼母也没用啊。但我也只能上骆驼母拼一下了。哎，我漂浮，他用了集聚大地，耶！啊！这又是冰吧？这家伙是水冰是不是？十万伏特效果绝佳，那就十万伏特呗。你还能打得过我？哎呀，走，果子，他有草属性的招式吗？难道说他有草属性的招式？复古，哈哈哈哈哈哈，血量不够一半以上，复古用不出来。好，他这下被动了。咔嚓，洛神。好，来了，最后一只是，哎呀，怪不得一直不上啊，原来剩了一个喷头丑啊，水炮，暗影球打不死我，我的特防很高的，然后吃果子，水炮不要不命中就行啊，水炮只要正常命中，这局没问题，命中。再见，喷头虫！洛神归位！嘟嘟嘟嘟嘟嘟嘟！自从系统听到我说这赛季我要不打了，就一直给我匹配好打的，我很欣慰啊！哦，高级球了，穆拉尼，穆拉尼，哎呀！多龙还有这个土地云辉夜，这都是我们不想看到的人。他没有速度的话，用那个复古风险太大了，人家随便给他打过半。哎，
多龙。小龙剑呗，哎呦，鬼火，谁 ？C 的猜中了，居然被 C 的猜中了。哎呀，就差一点点呢、啊！他能直接干掉我吗？哎，他为什么不用龙系招式呢？他没有用龙系招式，祸不单行，不如龙剑打得多吧？啊，祸不单行是特工哦，他是一只特工的，那他应该有个什么流星群之类的。应该先守住一个回合防我的极具化攻击吗？哇，直接飞出提速度了，搞事情啊！提速度应该也没那么快吧，辉夜速度很慢的，基础值十万伏，极具岩石，哇，它是一只，它这是一只悟空的辉夜啊，所以刚才我应该果断的给他个鬼火，但是辉夜他用了极具飞冲，我判断不出来他是什么悟空特工啊。哎，不对呀、啊，他应该是空气斩啊，双刀的是吧？弱点保险，然后又用弱点保险提了。攻击特工速度提高，然后异兽提升，这只辉夜无敌，记上了，强行记上啊，他有喷射火焰，好全面，无了，这是一只攻击型辉夜，所以我刚才那一个判断就错了，打不了了，剑舞，那直接点投降好了是吧？人家提了好多级了，对方的辉夜一起飞，哎，我下次辉夜首发怎么样？命运三连啊，命运之三连，这是一堆什么？是那种辅助力量的象征鸟吗？用什么都阻挡不了我这老三样，上！右击，三 D 鼠儿，纯地面是吧？阿罗拉的才有钢，这个是纯地面，好像我来看看。隐形岩，但是它速度好快啊，居然放出了隐形岩。采用了地震，但是我的地震明显要更有效一点。哎，还有皮带，这是气死人不偿命啊！糟了，这下我有可能打不死他了。哎，他果然换人了，他换一个飞的，然后我龙爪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他以为会躲过我的地震，没想到我换了龙爪，再见！我就防着他要换人，所以没用地震。Oh yeah，送了。结果还是刚才的对局是吧？你再换人呢？你早不用地震收我，你在那干什么？他现在后悔啊，早知道我早用地震收他了。哦哦，对，隐形，哎，飞着的是怕隐形岩的，什么鬼？临别礼物，攻击特工都降了，我的寄生种子因此失败了。好，
他就这么个玩法，反正用气势披带一丝血，然后用临别礼物，因为他速度很快嘛。但是我的辉夜也不靠攻击力啊。呀，你只剩最后一个人了，看他是谁啊。这个家伙是兵家电来着是吧，电加兵，电加兵，我的 Lotom 祸不单行，只能靠祸不单行了。电会，电会这招厉害吗？哎呀我天，相当厉害。集聚闪电，吃果子，吃果子，我还能再扛一招。对，只要吃果子啊，但是现在变电场了，变电场，下一招闪电会打我很多，不一定能扛得住了。190，完了，190不一定扛得住了。水流，他速度比我快，这很讨厌啊！我下一回合也能干掉他，我下雨天了，下一回合我也能干掉他，就看我能不能扛住了。如果我扛住了，那么就我赢，如果我输了，我扛不住就是我输。耶，十五血落山，打赢了。落山怪味，落山扛住了这一下。嘟嘟嘟嘟嘟嘟嘟！五胜五负，完美下播。哎，这上来这么点。